中评社新竹11月11日电记者黄文杰，中国国民党前台北县长周锡伟10日晚间在新竹市议长许修睿竞选总部成立大会抨击民进党，台积电到美国设厂，民进党可以不准，结果还鼓励，这叫做民进党卖台。他也认为蔡英文搞抗中保台，天天说打仗战争，但是我们要和平，我们要赚钱，如果民进党再赢一次，国际会相信蔡英文这种谎言，要让民进党大败。11月5日新竹市长候选人林耕仁举办点亮同心共创未来造势晚会，前高雄市长韩国瑜来合体催出新竹蓝营选票。10日晚新竹议长许修睿成立竞选总部，韩国瑜再度来站台，会场也看到孙文学校总校长张亚中、前台北县长周锡伟等蓝营大咖两场都来站台，他们跟韩国瑜俨然成为新竹蓝营辅选最重要的班底，候选人争相抢着站台。周锡伟5日提到，台积电要离开台湾，民进党要逼着台积电到美国去。对此，民进党新竹市长候选人沈慧虹竞选办公室说，国民党用产业威胁台湾人民的这一套已经不管用，这种谣言只会伤害产业，不会带来选票，也不会获得选民支持。周锡伟10日再度来新竹辅选，强调民进党林智坚在新竹执政，让新竹真正退步了，民进党中央执政也是中华民国政治跟发展退步，因此民主退步党才是民进党。各位只要记得一个目标，这次从北到南让全台湾的民进党统统败选，这是我们的心愿。他提到前阵子讲到台积电要去美国，民进党非常紧张。各位知道在这个时代，科技是国家经济的命脉，台积电也是台湾科技的命脉，民进党政府可以不让台积电出去，结果还要鼓励台积电去美国，这叫做民进党卖台。周锡伟说，新竹市真的很重要，因为科技产业是台湾的龙头，台湾的核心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照顾新竹科学园区所有的科技人才留在新竹市，更重要是新竹市民要过着经济繁荣、身体健康、心情愉快、生活平安的城市，这是我们人民最需要。他提到，这次选举，新竹、苗栗好像变成全台选举最热闹的地方，这是真的，这说明新竹很重要，要让全台湾都看到新竹市民的正确选择。周锡伟提到，蔡英文喊抗中保台，如果民进党再赢一次，蔡英文这种谎言让国际人士相信他的谎言是真的，要把民进党打败，让全世界的人说蔡英文在说谎。当然媒体被民进党掌握，民进党在台湾的独裁、专制、贪腐、霸道、不民主，全部都被盖住了。国际人士看不见蔡英文，天天在里面搞打仗战争，我们不要战争，我们要和平，我们要赚钱。他说，新竹站在台湾这次选举最重要的位置，也站在台湾未来发展最重要的位置，更重要是站在子孙未来平安、健康幸福最重要的位置，一定要团结起来打倒民进党。